我不会武功啊！他的身手怎么会快过我了呢？两位，不请自来，你们难道没有觉得意外吗？为何我都没有带随从？你的身手不可能是前人，你不是文英。说吧，你到底是谁？ 我不是文英，谁是文英？又是谁在九霄城里护着你们？你可知我今日为何被救？为何啊？因为今日是我亡妻的生辰。千王妃跟我同一日生辰，也算是莫名的缘分吧。生辰快乐。王妃是春日生。 但前几日，明明是深秋。是吗？你究竟是谁？